いらっしゃいませ，一步一脚印带你当大亨。大家好，我是市场上唯一的日商分析师，最强的分析师高硕芬分析师。大家好，今天台股走弱，看到了没？昨天大安老师跟各位讲什么？好，我们先来看看我们昨天讲了什么啊？我们直接进到重点哦。我说了什么？我说了，昨天的量能收涨要大于8212亿，否则会出现背离，背离就可能出现下跌。今天怎样？有没有印证？再回答我一次，有没有印证？回答我，好，回答我，好，那我们直接回到今天的那个早盘那个盘前要说的东西哦。好，我们昨天讲完这个了嘛，所以你看今天台股是不是下跌？答案也很简单，今天还有什么？还有汇率嘛，我说过看台股要看汇率，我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是大幅的贬值，台股就跟着大幅的跌下来，所以我说的话有没有一再应验？有的话，你有学到的话，同时你觉得哇，戴老师你讲的真的是有让我受用啊！昨天我看你的节目，今天赶快早上就跑了。你有跑到的话，按个赞，按个赞，按个赞，大拇指在这边，按个赞在下面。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正式开始。我是高顺分析师，我们今天的节目就是说，美股的财报出现大风浪啊，风浪很大，我们要怎样？我们要稳住嘛，稳住你才能够看清楚自己手中的持股，自己手中的资金嘛。所以，如果你没有稳住，乱七八糟的话，那么你当然会怎样？抓不准未来的方向嘛。所以你抓不准未来方向的时候，当然老师帮你抓出强股。看这里，看这里，看这里，看我们的荧幕，顺便看我一下好不好？我们会帮你抓出强股。今天的节目正式开始。好，美股财报季开跑，矽光之股大爆发，到底大爆发在哪几张股票？我等一下帮你抓出来。同时，太空 AI 到底有没有戏唱？为什么钙钛矿最近窜出来？钙钛矿有什么优势？等一下也会跟你讲。第三个就是我们嘉义。2期环评通过了，熊本也要启动3奈米了，母鸡带小鸡啊，这个鸡不是我打错字哦，这鸡是母鸡，是台积电的鸡，小鸡就是我们鸡有台积电是不是想？所以母鸡带小鸡，这个鸡没错吧？没错吧？没错的话一样留言告诉我说，大安老师你有梗，哈。好，最后我们来讲一下记忆体很强哦。不是很强，记忆体很弱，记忆体很弱，记忆体大安老师解的很强啊，但是它很弱，好不好？好，我们现在来看看美股财报。美股财报表现得很好的第一档就是思科 （Cisco）。思科它主要就是在做网络设备的，它同时也有切入矽光子的光模组哦。你看800G的光模组，思科这个具有代表性的光通讯厂。也表现强不强？非常强啊！直接冲高，昨天美股冲高，虽然后面跌下来很可惜，但是它跟辉达合作，又整合软硬体，而且还能优化网络效能，这就是未来的趋势嘛。所以你看思科跌到什么？跌到我们所有均线以下，哇，买盘就直接冲上来，再度创下新高。那有哪些思科的相关个股呢？我必须跟各位讲，你在台股翻光通讯厂，你一定要跟他找一下他在跟美股哪些大厂的关系，你找得到的话，那你才知道它涨什么哦。同时，我们看到第一档就叫重达，它就是在跟思科做合作，当然它有跟博通合作，但是它也跟思科合作。所以为什么近期重达有没有走出跟思科很类似的，走出了什么？跌破所有均线，然后就拉高了，跌破所有均线就拉高，有没有跟思科很像？只不过很可惜啊，它没有创高。但我觉得有机会。大家我们拭目以待，好不好？而且它还有跟美国大型的 CSP 厂商合作。那你看昨天的什么财报是谁发布？是我们的阿发贝嘛，就是 Google 母公司阿发贝发布。阿发贝发布说，我们的资本支出要增加将近1倍，增加将近1倍，那会不会要买我们的光通讯，以及我们的光纤，以及我们的 CPU 相关的晶片呢？你自己答案心知肚明吧，要买光模组吧，要买晶片吧，要升级到1.6T 吧，都要吧。既然都要的话，那么重达它既然能够吃下像亚马逊、像是微软、像是我们 Google 的大单，那未来有没有机会？你觉得 Google 资本支出增加，微软资本支出增加，连我们亚马逊即将公布财报，我觉得资本支出一定也是增加的情况下，请问有没有机会？答案心知肚明了吧？好，那我们也要看另外一档叫做联军。联军为什么特别要去提？虽然说他自己的揭露中没有特别去讲说他跟哪些厂商合作，但是他主要也有做 CPO， 也就是光学共同封装技术。但我必须说啊，联军表现相较于其他的个股来说，其他的 CPO 个股来说并不算强。尤其你看它盘在这边很久了，而且我之前也有画过一个三角收敛给各位看，它的确是走一个技术面三角收敛的态势。短线来说，它虽然站在所有均线之上，但走三角收敛的时候，
上下的筹码都太重了，尤其你看这边的筹码量能高不高？量能非常多啊，这边套牢的量，甚至拉高的量，其实能够套牢的几乎都套在这边了。所以我不是说它拉高上面一定会有受到筹码面的影响，短线来说你要追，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你看这边是不是也套牢？这边是不是也套牢？它动不动就一个大量套牢，大量套牢，所以我必须说它的股价很难受到题材带动，题材的带动对它的力道来说，它的筹码力道影响比较大哈。好，那当然，如果你要看的话，还有一档叫做我们的 Lumentum， 大家如果你有操作光通讯相关的个股，你一定知道这张股票，因为当然老师之前也聊过 Lumentum， 它是光通讯产业的翘楚哦。翘楚这个字大家应该知道意思吧？如果你不知道的话，我也不知道它怎么说。翘楚这个就是我们龙头啊、领头羊的意思，好不好？那它产品涵盖800G 1.6T 的高速模组哦，而且还有光开关、雷射晶片的相关产品，所以。如果你现在看到它的股价又冲上去，你也看到它昨天的新闻说它的财报非常棒的话，那就是因为它除了财报棒，财测也棒，而且展望明年它的营收年增还有机会达到什么85%，还有它还有什么 CPU， 我们刚刚讲到什么共同封装光学技术。CPU 的订单即将在2027年交付，它也切入共同封装光学。那请问这跟谁有呼应呢？当然就是我们台积电。台积电有没有说过2027年后将会贡献营收？它2027年交付，2027年贡献营收，就是现在是2026年，你要不要提前卡位投资？你会回答了嘛？要嘛，对嘛？对，你会回答，那就很好了。所以，我们接下来还是要继续讲一下磷化铟三雄为什么？刚刚我们讲到叫 Lumentum 的供应链上游之中，其中一家就是我们磷化铟三雄最大家，叫做联亚。联亚它是 Lumentum 的上游供应商，它开发的产品包含磷化铟基板、砷化镓基板、细光子基板，而磷化铟基板是未来光通讯中最具代表性的原料，因为它可以发光。光通讯，你说我不会发光，请问我要怎么做？你说细会不会发光？当然是不会啊！你装电脑晶片，请问你那个电脑晶片，然后装上去，它会发光给你看吗？难道它是像小当家一样当然是不会嘛！所以你要找出会发光的材料，就是磷化铟。磷化铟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发光材料，自发光材料才可以作为什么？我们那个光通讯的光源哦。所以你看到联亚，你就知道，它有做这个光源材料，那当然它就有机会受惠。但是我也必须说，我之前有没有说过，它的乖离过大，小心一点操作，可能要注意一下。开高，乖离过大可能会拉回，尤其你要看一下它的量能，3081联亚这边的套牢量，这边的获利解套卖压其实很重哦，而且像现在它关紧闭的状态，对，关紧闭会关到什么时候？关到年后各位，关到年后所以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哈。好，那当然我们其他讲到的磷化铟三雄加一的，今天还有什么？ IET 嘛，我们这边获利成功翻倍，对不对？获利成功翻倍100%，我直接跟各位讲，如果你不相信，你直接打电话来找我，或是直接加赖，我直接把讯息贴给你看。我们买进就是在153块，绝对就是在那天买进的。你不要不相信，你不相信，我就是丢事实给你看，直接打你的脸，好不好？好，那当然我说，如果你手中还有个股不知道怎么做。加赖，我这边让出空间给你加赖，好不好？这边这样，给你加赖，放在这边加赖，小老鼠的999以及什么 QR code 加赖放在这边，就这边，好不好？加赖，扫描 QR code， 拿出你的手机，扫描加赖，传讯息给我，告诉我你需要的个股以及你的联络电话代号加联络电话传给我，我就跟你讲说，到底要续报还是要快跑？你直接加赖问我，我就会回答你。当然我是非常佛心来的，好吧？好，回到我们大盘，我昨天有没有说过背离会怎样？会拉回嘛？昨天背离出现了嘛？价涨量缩，而且缩到什么？是近期新低拜托各位，你看一下是近期新低的时候有没有会出现背离？既然出现这么大的背离，那今天拉回真的是一点不意外啊，真的是一点不意外。当然我必须说啊，虽然我们从筹码面去解是短线关系，短线看筹码面，我觉得可以去解大盘，但长线我们还是要看大趋势哦。如果现在多头趋势还在持续的话，我绝对不会用这种量能去解。但是因为现在是震荡格局，震荡格局我们就用震荡格局的解法去解，你说用 A 的方法去解 A 的盘 ，B 的方法解 B 的盘，那才是对的嘛？我跟你说，前门楼子，你跟我说跨股走势，那绝对是不合常理的嘛。所以就像我跟你说，我看我刚刚才跟我们小编聊到，
我喝的是什么？请各位猜一下。你猜不到嘛？因为我没有跟你讲嘛。你用不对的方法去猜，如果我这边装的是透明的瓶子，你当然猜得到嘛。所以你猜里面是喝什么，你可能想说哦，保温瓶里面是热，不好意思，里面是饮料，是凉的，说我是甘蔗清茶。虽然说我长得像泪友王，但是我不是快乐的甘家 man， 好不好？所以你想要喝什么，你想要吃什么，你想要看到里面的东西。这个要是透明的才可以嘛，对不对？要是透明的才可以，不是透明你不知道。所以如果我现在叫你猜，我现在跟你说这有什么功能，那你就猜得到了嘛？你就说哦，有保温保冰的功能，因为这是保温壶嘛。所以就我刚刚讲的，我问的问题如果是它有什么功能，你就知道。我问的是它是什么饮料，那是要透明的瓶子才知道。所以我们用不同的盘式，要用不同的解法，这是我刚刚讲的。你现在理解了吗？我刚刚为什么要跟你这样讲？好，回到我们刚刚讲的，我说过最近的盘势为什么用台币去解，为什么用量能去解？很简单，现在是台币主导盘势，是我们筹码主导盘势，加上长假效应即将来袭的时候，你一定要换方法，你看方法解，你才可以看懂盘势。好，那我们一样，上周三讲的环宇的赚钱方案书给各位的个股6451，为什么我要继续讲？因为我们还在赚钱嘛，6451，不好意思，它不是只有，它今天又创高哦，今天高点在222元。这一个图我拿到旧的图，不好意思，这张图是我自己不小心拿到旧的图了，2月3号图，应该是2月5号的图，我自己拿到旧的图了，所以大家你自己算一下，135到222大概多少，好不好？你算一下你就知道了，大概我自己算一下，大概已经快到70%了。很强吧，很强吧？那你说还有别的吗？今天又拉回来，还有一档当然是4991环宇啊。今天4991环宇怎样？又涨停锁死了各位第3根。你看今天盘是这样跌下来，它是锁在上面的，你还要怀疑吗？当然老师讲股票不好嘛。如果你还要怀疑，不好意思，我就是拿东西打你脸。我们昨天是不是才说过，今天如果又涨停的话，那么我们就刚好怎样？我们刚好获利就翻倍了。你看一语成谶。当然老师不是，当然老师甚至什么一句千金啊，一字千金啊，一语成谶啊，直接跟你说，如果你要选预言家，你要去找水晶球，你要占卜的话，你来找大安老师占卜好不好？因为我昨天占卜的，今天就准，那我真的是世界上最准的预言家。目前啊，以目前来看，这个时间点来看，是世界上最准的预言家，好不好？如果你要说其他时间点，那你可以找别人。但现在你要算命的话，大安老师搞不好真的可以算出个什么鬼东西来，好不好？好，我们还是回到我们的盘势哦，4991环宇142买进，284以上全数卖出，第2档。获利100%走的股票，全市场上能够2档获利100%翻倍股的有谁？就是大亨，年前就让你赚翻倍，哇！我送给大家一个大红包，你还不要，我真的是无话可说。而且我还跟各位讲哦，它的毛利率这么漂亮，维持在30%，甚至能够拉高到40%以上，这种好毛利率，如果赚钱的公司你不喜欢，我只能说国美拿赛，那我们可能真的是有缘无缘，打给来做会没有缘分啊，好不好？好，那我们回到我们盘势，刚刚说过了，我们解盘要用不一样的方式，台币跟台股走势，今天看到了吗？看到了，我们就继续讲到最后一个。你如果还是真的不知道，来找我吧，好不好？我讲了这么多，讲这么全面的，你还是不知道，找我最快，找我最快。你的问题我一个一个帮你解，好不好？代号加联络电话传给我，加赖传给我，那老师帮你看年前哪些个股该续报，哪些个股该快跑。你不知道。找我，专业的在这边，专业的在这边，2大名校，日本最大银行，30日联，你去查一下好不好？你自己去搜寻30日联银行，你用 Google 搜寻，我告诉你，你就知道它就是日本最大银行。再来，成大、师大，你还是不知道这2间学校，那我只能说你可能没有在台湾生活过，好不好？成大这间学校名气够大了吧？师大这间学校，台北人也大概都知道吧？这2间名校，大家看一下好不好？所以为什么我说你可以来找我，我可以帮你？答案简单，有头脑、有聪明才智、有经验，全部加在一起，这就是大智慧。好，大头大智慧。好，我们回到今天的节目哦，太空 AI 到底还有没有戏唱？今天有个新的消息叫什么？马斯克去中国盖太空。找太阳能。好，那我们先来讲讲太空 AI 到底要选什么。我说过了，拉回请你选天上飞的，天上飞的一定比地上跑的更赚钱。第一个叫349森达克，今天太空的话题集中在我们的太阳能，所以如果你要选太空
或是什么低轨卫星概念股，今天你看到森达科拉回，那么你就要注意安全了，因为3491森达科今天拉回的幅度怎样？非常严重，而且来到什么？几乎来到跌停板了。还有2313的华通也几乎来到跌停板了，还有2367的耀华也是跌得一塌糊涂啊。但是耀华比较好，是因为它涨得没有那么凶。所以你看，它从22涨到62，但是华通呢，不好意思，60涨到194，这涨了3倍了。这个大概也这涨还不到3倍，还不到3倍哦。所以我不是说耀华短线可能比较安全，但是你也要注意它有拉回的可能性，稍微注意一下。这3档都是天空飞的，找地上跑的话，你可能要注意。还有另外一档，我们昨天讲到2455全信，你看已经开始拉回了嘛。我们昨天是不是有没有讲到它涨停，可能要注意一下，好不好？好，另外一个我们就讲钙钛矿到底是什么？大家可能疑惑是什么？钙钛矿就是我们太阳能的最新材料，它的吸光效率更高，转换效率更高，能够发出更多的电，而且它的它就是一个新兴材料，就跟我们之前讲过嘛 ，1.6T 要从铜转到光的时候，你如果不找新材料，叫做磷化铟的话，怎么做出新的技术？所以现在新材料、新技术就是市场最爱的东西，钙钛矿就是一个新技术。所以现在有谁在做钙钛矿？答案很简单，先给各位看一下，这就是卫星嘛，大家是不是常常看到卫星？请问这个长长的耳朵是什么？就是太阳能板呐、所以卫星要长期要耗电的情况下，它的电从哪里来？大家知道吗？在太空发射卫星，卫星要跑要能传送讯息，就是吸收太阳能。如果你现在还不知道，甚至有些冲刺到可能我们金星的一些相关的飞行器要去探讨火星的飞行器，也是在吸收太阳能，在发电，在冲刺的。当然它里面有燃料，如果大家有兴趣可以跟我聊聊，尤其是像什么水星大家可能不知道，水星离太阳最近，但是去水星探索很难但是也多亏了我们这个台湾的科学家在 NASA 工作，提供了一个新方法，让我们的太空飞行器能够到水星我们谢谢我们台湾的台裔科学家。好，这题外话。好，因为我们讲到太空嘛，当然老师也很喜欢看一些太空相关的 YouTube， 当然老师下班的时候都会去看一些什么太空 YouTube 去看一些新知识，这就是我的兴趣，大家可以看一下。好，我们回到钙钛矿，台湾目前有投入钙钛矿，像茂迪、联合再生、元晶、国硕都有在做。其中茂迪它是什么？投入钙钛矿叠层电池的研发。这个叠层电池的研发，未来有没有机会成为一个新的技术，成为茂迪获利的关键？我觉得大家可以拭目以待但是现在也要跟各位讲，6244的茂迪怎样？它的目前的营收的确没有那么稳定你看之前是负的，现在营收的获利也没有那么高，尤其是钙钛矿这个是在中国发酵的，目前中国的竞争力道还是很强尤其太阳能板跟中国的竞争可能会有点拉扯的倾向像之前的钢铁股、石化股都有中国倾销的影子在。虽然说现在有反内卷但是中国技术很强，加上中国的一些相关的产能非常充足的情况下，的确还是有可能影响台厂。所以大家如果你要投入太阳能的话，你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中国的产业链，我觉得才会对你会是比较好的另外一档叫国硕，这档这个图我没有更新到2406国硕它你看像是我们刚刚讲到茂迪，它至少还是赚钱的。国硕你看它已经连亏了6季拜托各位，所以我还是提醒各位，投入太阳能、买太阳能股，你可能还是要稍微关注一下它未来的发展，否则你很有可能会套牢当然，国硕它跟工研院有密切的合作，我觉得未来还是有机会的。我们就是密切关注消息，有投资密切关注消息，同时提供一档我上面没有写的，叫做钙钛矿上游材料，上游钙钛矿材料叫171的永光也是在亏钱，但是它有提供材料，所以为什么昨天会涨停？答案简单，它有钙钛矿上游材料。好。那我们接下来还是要跟各位聊聊，母鸡带小鸡，大母鸡就是我们的台积电，母鸡小鸡就是我们的基友有台积电设备股，母鸡带小鸡哪些个股可以看？首先，今天另外一个最大的消息叫做嘉科2期环评通过，嘉科是要做什么？做先进封装的嘛，所以你看为什么今天2449跌下来？为什么今天3711跌下来？为什么今天之后最近都没有开始讲这些封装个股？很简单嘛，最大的竞争者出炉了嘛。我们最大竞争者是谁？就是我们台积电护国神山，当一座山排山倒海，拔山倒树而来。大家有没有读过这个拔山倒树而来？如那个什么，那其实在讲蟾蜍啦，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个课文。好。
它拔山倒树而来的时候，我们这些竞争者当然有可能会倒成一片哦。所以当你看到的时候，开始加个2期环评通过，可能竞争变大的时候，的确会影响这些先进封装厂。但是大家，我还是要跟各位讲哦，先进封装厂他们知不知道？当然知道啊。现在 CoWoS 产能充不充足，其实还是非常不充足，所以他们的需求还在。但是有没有投入新的研发，这将会是这将会是决定先进封装厂未来股价能不能上扬的关键。尤其你看日月光开始投入 FOPLP 了嘛，那当然 FOPLP 在高雄上，它有没有机会跟台积电合作？我们一样说过了，拭目以待。新技术、新的研发、新的营收都是未来讨论的重点，所以 FOPLP 我觉得会成为今年下半年的重点，大家我们一起等待哈。好，那我这边还是要想说，先行受惠的一定是 CoWoS 相关的耗材。第一个叫导线架的2486一拳，你看我们讲过的一拳有没有？今天怎样？各位，2486一拳今天往上冲，它关紧闭，结果还可以冲8%，所以你看，丹老师介绍的股票之前有没有讲过？我介绍的股票，请你要怎样放到自选股？如果你有放一拳，前面就有放的话，我记得我第一根这一根就讲喽，涨停1根，涨停2根，如果今天有涨停，就3根涨停了。我又介绍一根3根涨停的个股，如果你还没有介绍，我还是说。国民大赛5N某 N 打给来做会，我们是没有缘的，好不好？好，那当然颖威，你看6515颖威跟我们6510的金策，今天也都是冲高拉回的嘛。这种好股票，请各位还是一样纳入自选股，才会让你知道到底为什么他们会受惠，好不好？好，最后我们来聊聊记忆体，因为我相信很多人在等这个记忆体。今天 NAND Flash 还在涨，所以我说过了，记忆体现在已经不是只看记忆体族群就可以随便买随便做，随便买你就会被淘汰，随便买你就是随便掉下去，随便买你就是人生随便，财富随便。拜托各位，财富是你的钱包，你的荷包要看紧啊，看紧。就像我大亨老师为什么要讲这么清楚？因为大亨老师专注到你的钱包，希望你不要白花钱，不要花冤枉钱呐。你的钱非常重要，好不好？我的钱当然也很重要，每个人的钱都很重要，都是我们辛苦得来的，不要那个钱白白投到水里，给大户吃下去，好不好？你不要变成这样。我昨天讲过一句话，你被人卖了还帮别人数钱啊，那真的很得不偿失，好不好？好，我们一样讲到记忆体的话，就是讲到 NAND Flash 还在涨，所以旺宏目前还是很 OK 的。你看旺宏为什么今天股价表现比较有撑？你看相较于234是华邦电，哇，2408南亚科，旺宏是不是还是有撑？所以我还跟各位讲说，如果你要选旺宏，风险比较低。同时，你看昨天大摩才说什么？长青存储抛售低价，这个报道不正确。请问大摩在做什么事？大摩讲完这个，他狂卖南亚科，各位，他不是精神分裂吗？拜托，他精神分裂不是啊，他就是在做干跳的事情，好不好？听得懂台语吧？干跳，他很干跳，华邦电他也在卖。好，所以答案是什么？当我去看 PD， 不好意思，我是 PD 资深乡民，有10几年的乡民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登录次数，应该是5000多次了，5000多次的大学长，你要叫我升学长，我也乐意哈。好，你看当这个消息在 PD 上贴出来之后，发生什么事？发生什么事？请问发生什么事？你看一下大家的留言好不好？大摩跟的大摩化能信嘛？你看，有没有看到？所以大摩自己要把自己的信誉砸掉，我也是没办法。但是我也必须说，大摩也有好的东西，只是在机体上，我真的是不信大摩，像他之前在旺宏上也是一样，所以大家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这个消息哈。好，最后回到我们的加权指数，我们说过了，加权指数之前背离的时候，请你要稍微注意一下有拉回的风险。今天如果价跌量增，再度出现背离，那可能风险会更大一点。我们看一下今天的量能是6906.11亿。好，但昨天几亿呢？昨天是6863，所以如果今天超过6863，大家可能要注意拉回的风险会加大。好，那台币也要注意。好，如果你还有任何问题，记得我们健检的活动到这个礼拜，赶快加，讲5遍。人家说重要讲3遍，但我要讲5遍，讲5遍才会加。好。我们今天节目到这边为止，如果还有任何问题，留言告诉我，订阅、按赞、分享给更多的人，这样子你才不会错过更多的资讯。我是高顺分析师，明天现场同一时间与各位再度相见喽！祝各位操作顺心，以及这里，大家明天见，拜拜。Hello， 我是高顺分析师，觉得我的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下方的订阅、按赞记得按起来，这样才会收到更多的优质内容。想收到前进大亨的即时财讯吗？盘中观点、选股策略。独到的消息解析，赖 ID 搜寻小老鼠嗨999，一步一脚印带你当大亨。